炒完这个还有他们2个才到你的哦。煮完。啊，要等一下。哦，没事。11块。好，收到，谢谢。这样你看街上都没什么人了。这样的，可以啊，小时就来了。7年那么久了。好好。要回辣是吧？要蛋炒饭。蛋炒饭嘛，是吧？好，帮我叫啊。那么久了，你看还是认识我的叫出来了。好好，谢谢。你看1年那个还记得？是啊，那么久了。是吧？饭呢？上汤干肉。看我们的食材就是这个新鲜的，先准备好了，这些就是很新鲜的。
加多点辣椒、葱花。加多点辣椒放进去吧。今天没了。你看我们这分量啊，也不少是吧？分量很足。哦，多了太晚。我们分量很足的那一话，份多少钱啊？看一下。哪里都少了一口味。
账11元。单了给他们啊，他听我呀。这个是酱油，这个就是秘制的酱油，对，熟的酱油，对呀。全部的精华都基本上都在酱油跟油那里，对呀。蚝油啊，那些不放吗？蚝油有，刚练过了这个。家里炒的一样啊，炒。这里是。哎，多少？多少钱？建议70，1了。